来了。对，我们是来自马来西亚的肉骨茶。感谢啊，大家选我们成为世界最棒的旅游达人。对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们会展开我们一个月的重返福尔摩沙的旅程。Yes。看到我们眼睛都眯不开的阳光男孩呢，就要带你们去坐缆车。哇哦！它可以直接连接到日韩的另外一头九族万魂，它里面就是包含了全台湾的原住民文化。这个姿势是完全错误的，小朋友们千万不要学。幸运就是幸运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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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非常好笑，他一直在喊，他一直喊，那个口水一直往外飞，然后我就一直被喷到，我还以为是那些瀑布的水，结果我不喊我就呕出来了嘛，我在泡瀑布白沫了。哦，这个说真的是我做这么多次，很刺激的一次，非常刺激的一次。我们现在会去文武庙，啊，这个是非常特别的，我第一次看到有人好像在玩那种游戏这样子放铜钱进去出现了。他进去拿钱了，啊，他进去拿钱了。灯拿出来了，算你还了。我们会他会光荣的回去，凯旋而归，对，凯旋而归，上上签呢，哈哈哈哈。姑苏城外寒山寺，夜半钟声到。听到最近嘛，夜半钟声，而那个钟呢就在我们后面了。对，这个钟是来自中国大陆的江苏寒山寺，就那首诗的原处，应该是具有超过1000年的历史了。全世界只有三颗佛牙舍利了。哦，第一个是在北京。对，第二个在斯里兰卡。斯里兰卡。对，那第三个就在这边了，哈哈，佛光山。佛光山为了保留那个佛牙，就是建了一个佛陀纪念馆。那这个纪念馆会把佛牙安置在那边了。那佛光山也会把我们就是现代的一些佛教文物或者是日常用品，也会仿照古人的做法，就会埋在地下。那这个地宫每100年开一次哦，就会开48次，就等于4800年。所以你要看的话，你要等公元6800年才能看完。OK， 慢慢等，那你们慢慢等。哎，我们来到了嘉义的台湾灯会了，对，很热闹，非常的热闹哦，人山人海哦，一片灯海啊，真的是很热闹。对呀、啊，台北观光指南都写着全嘉义这个灯会最好玩的地方。来，我来为你介绍这个非常有创意的灯，你看一看这个，它到底像什么呢？像老虎吗？还是像老鼠？来，简单就是老虎。老鼠傻傻分不清楚，这个就是他的题目了。其实灯会本来就是一个非常传统的东西嘛，就是我们华人非常传统的一个节庆，一个文化。但是在这个台湾灯会呢，非常的时尚，就结合了现在当时非常非常受欢迎的卡通人物啊，海绵宝宝、哆啦 A 梦那种很新奇古怪的东西都可以看得到，所以这是一个我觉得非常时尚的地方。现在我们要去放天灯了，等了一整天就在等这一个时刻。我的秘密，找个女朋友。还谁啊？这是我们唯一所居住的地方。对啊，热烘烘的感觉。好，天灯，4个字，叹为观止。我的心久久无法平复，对于那一刹那的真的是毕生难忘啊！我想哭啊！很感动啊，有一种
感动涌上你的眼睛，那个泪简直就在眼眶里面了。耶，大功告成了，太棒了，太好了！祝大家元宵节快乐！对，元宵节快乐！哒哒哒哒，欢迎收看八姑爹频道。几个星期下来呢，都一直在看山的风景啊，看人文历史文化之类的东西，然后来到海边呢，整个身体都疏松下来了，然后吹下海风啊，听下海浪的声音，非常的不错。小琉村呢是一个蛮特别的景点啊，我觉得小琉村这块地方呢是一个很少被游客开发地方，所以这边就少了一些商业的味道，保留很多原始朴素的一些乡村的味道。哇，这就海葵啊，海葵里面的小丑是吗？我们现在站在就是兰屿上达悟族非常非常有历史性很传统的地下屋，一个家庭有三个房子，三间，就工作室、凉亭，还有主卧室为一家。这边有26家哦，48个人还在这边住的。哦，哇，我很喜欢这个地方，可能会再来住一段时间吧，但是不一定要穿丁字裤，太美了这边。当阳光再次。回到那飘着雨的过境之南，够了。还有七号就是我最喜欢看的部戏了，所以来到这边我整个很感动，因为我能成为那个戏里面的男主角。好了，你要变阿嘉了，哇西阿嘉。好，我做阿油脂一下。不要让我吐哎，油脂爆脂。其实是一个很浪漫的一个圣地哦，海角七号那个最经典的画面就在这边拍的。你去哪里了？你八岁都要开始啦，留下来混，我跟你走。你干嘛这边拥抱的画面就剪他们的好就好厉害。哇，在那边跳感觉很好笑。